大家好，我是阿明，今天给大家讲一讲财舵的这个 Score 的一个批量交互工具。首先说明这个 Score 批量交互工具是免费的，大家可以进入我们的 Discord 下载。然后首先我们第一步先生成两个账户这创建成功了以后，我们把这个表导出来。成功了以后，我们这里可以导入一下我们之前有 Gas 的这个 GETH 的这个账户，这个新创建。然后这里可以导入我们之前带 Gas 的一个账户，这里有一个账户，我们导入这个一个账户，然后我们给这两个新创建的这个账户地址去转一下 Gas， 然后把这个 RPC 更新一下。这个批量转 Gas 这个工具在我们通用工具里面有，然后把它改成这个 RPC， 然后再导入我们开始新创建的两个收款地址账户。这是我们刚新创建的两个账户，然后这里是作为收款地址导入的，然后我们给这两个账户每个转一个0.1个 GETH， 然后这里就可以进行一个转账了。大家可以再稍等一下这个转账交易成功。然后我们可以看看这个稍等，它这里正在等待这个确认。这个成功了，对，这个已经成功了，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把从这个地方给当前这个地址给我们新创建的地址转了0.1个以后，第二个这笔交易因为现在 Gas 费它比较贵它有可能不一定马上就能成功。如果我们在执行过程中它这个 Gas 涨价了以后，有可能就会失败了。大家稍等一下，这个批量转 Gas， 这第二个地址一直没转成功。大家遇到这种情况，可以稍微等一等。如果想这个立马成功的话，就需要把这个 Gas 设高一点。这目前没有我写的默认的一个 Gas， 所以说就会稍微慢一点。这里等待时间超时了，然后这里报错了，然后这里就退出了。然后不管这个了，然后我们也是下一个功能批量跨链。批量跨链我这里也是一样的，我这里需要把我们刚才的这个测试一下连接了没有，然后我们转0.05个跨链资金设置好，然后我们这个跨链手续费这里我稍微等一会儿给大家说一下这个。那目前就设置为这个0.04，然后我这里再进行一次开始跨链。这之前那笔已经确认了，然后这是设置的这个跨链。这个跨链的交易哈希已经发起了。这里对，不好意思，这个是我们第一个情况。这是我们之前导入的账户，在这个情况下，我们要换成我们之前已经收到的一个转账的一个账户。我这里重新导入一下这个我们之前创建的两个转账的账户。这里导入以后，这里去设置一下这个更新的 RPC， 然后设置一下这个金额，设置一下这个跨链手续费，然后这里点击这个开始跨链。
我查看一下这个交易方式。就是这个，因为这个一直在变啊，这里已经成功了，跨链已经成功了。那我这里给大家具体讲一下这个0.004是什么呢？就是0.004，大家打开这个区块链浏览器可以看得到啊，然后这里会出现一个 transfer 0.004 ETH 的这个费用出来，这个费用是额外的，但是因为这个费用有时候会发生变化，如果这个费用和这个不一致的话，它有可能我们这笔交易跨链都会失败。所以说大家如果大家交易经常失败的话，可以看一下一个正常的一个要给多少交易手续费，正常的，然后就把这个复制粘贴到这个跨链手续费里面，把这个原来的这个更改为新发起一笔的一个跨链手续费，然后这里就可以完成我们的跨链的一个交互了。然后跨链交互完了以后，我们这里就进行这个链上的一个交互。因为链上它这个跨链过去需要花一点时间，然后我这里直接使用我们的这个我们之前已经准备好的一个账户，换成之前那个一个账户那个已经完成了这个跨链的这样子，这是已经完成跨链的一个账户。然后我们导入到这个账户，把这两个账户导入这里面，就可以对这个 Score 链进行一个交互了。然后我们这里可以第一先更新一下 RPC， 然后把 RPC 查看一下它的一个连接状态。然后我们可以实现几个功能，第一个是在我们的链上去 claim 它的一个USDC， 然后这里可以启动一个任务。然后这里就发起成功了，发起成功了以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交易的一个情况。这里失败了，为什么失败呢？因为我们之前已经领过这个 USDC 了，大家没有领过的就可以直接使用这个任务去批量的去领 USDC。然后第二个是我们的一个兑换 WETH， 然后我们这里设置一个数量，我这里设置一个数量。我们假设兑换 0.005 个这个 WETH， 然后这里启动这个兑换 WETH 的这个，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交易哈希。你看我们已经从设置的这个 0.005 个这个 WETH。然后这里已经完成了这笔兑换，就把我们的 ETH 换成了 WETH。第三个是这个 swap 的一个工作，我们可以使用 ETH 去兑换 USDC， 我们这里也是换 0.005 个吧。来看一下，这里你看就用这个 0.05 个 WH 换了3000多个这个 USDC， 这是我们的一个兑换的 USDC 的一个功能。然后再来一个就是我们的一个设置一个跨链，跨链这里我要说一下，就是说我们这个Goerli 它这个就是它跨链从这个 Score 链上跨回 L1 链的时候。我们需要去拿一下这个当前在这个Goerli链上的一个 gas 的一个手续费 gas 价值，然后我们才能知道我们要发多少的一个 gas。所以这里我们首先要设置一下这个 Goerli 的一个 RPC， 要保证这个 RPC 能够连接得上。然后设置好了以后，我们这里就可以设置写一个跨链金额，那我们假设还是写0.005，那我们这里就可以点击进行跨链了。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交易哈希，这有可能失败，就是这个跨链这个任务它有可能失败。为什么？因为这个Goerli链上它的这个 gas 一直在变，它有可能突然 gas 变高了以后，这个跨链跨过去就会失败了。这一笔失败了，我们再试一次。刚刚那个账户交互成功了，因为那个是这样的，就是我们这个跨链从 L2 跨链跨到了这个 L1 上。因为它都要实时计算那个 L1 上面的一个 gas 费，
在公历年可能就开始有。如果跨链的那个支付的那个以太坊的一个数量不足以支付那个手续费的话，那么这笔交易就会失败。然后我们刚才把那个，因为为了防止这种情况的出现，我把这个花费的那个 gas 费调高了一点。现在应该没什么问题了。然后给大家演示一下，我这里调一下这个跨链，我这个是之前的账户已经导入了，然后我们设置一下这个RPC，然后再进行一个跨链。然后大家看一下这个交易卡式，就是这个还是有可能失败。如果当时那个手续费大涨的话，它就可以出现失败的这种情况。这个还没打包确认，看一下。你看这里已经成功了。这相当于是我已经把那个0.05个那个 gas ETH 转到了那个 LE 上。那以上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工具，然后大家可以进入我们的那个 Discord 的免费工具里面去下载。然后如果大家觉得我们的工具有用，欢迎给我们一个点赞或者订阅。然后我们也支持这个捐赠就感谢大家对我们的一个支持，我们将持续输出这个交互工具。